Hello，姐妹们，咱裤子没数要快哈，断码了，大号现在都已经售空了，然后布料还在路上，现在正在小号的那个布料的裤子都裁好了，工人在做小号的裤子。没想到咱大号裤子卖这么快哈，像3车、4车、5车售空了，姐妹们。所以说买小号的姐妹手速要快哈，手速慢了可能小号也断码了，因为现在这个物流特别的慢，布料到了都是不及时。再给你们说一件咱裤子哈，姐妹们卖了整整5年了哈，从80斤到200斤你们都能穿。前面是这种常规款的，咱配小黄裤的小款的上衣可以配常规上衣都可以哈。然后高腰特别的遮肚，然后像胯宽的、屁股大的、腿粗的、闭眼冲，穿板板正正，所有的下半身的缺点都包容在裤子里边。而且咱裤子还特别凉快，夏天穿，我天呐！裤子真跟开小空调似的，里边老凉快了，而且9坐9臀不鼓包啊，姐妹们，版型随便搭衣服都很好看，有口袋哈，好看。后边是这种万能腰的，它前面是常规的，都是纽扣加拉链，穿脱比较方便。你看，而且比如说在那个上班的干服务行业里啊，或者是咱可以把这个西装裤当正装穿哈，比如说上班要求穿黑裤的了，好看又凉快。百搭神器，看这个价格，姐妹们，这么好的裤子，到时候才3万多块钱，真是超级值哈！全部安排运费险了，收到咱满意的留，不满意稍后无忧，小车给这直接去吧，当天拍当天发走啊！